為提升賓客嘅娛樂體驗，大莊家賭場度假村近日正式推出全新嘅會員級別配對計劃。呢個計劃旨在讓南加州嘅賭場會員能夠喺大莊家享受到同等級別嘅專屬優惠。自2025年8月1號起至12月31號，南加州16家合作賭場嘅會員只需出示符合資格嘅獎勵卡同會員級別，即可自動獲得大莊家嘅會員級別配對資格。參加此計劃嘅賓客將享有與其原有會員級別相應嘅優惠。登記成為大莊家會員嘅手續簡單且免費，賓客只需前往大莊家會員中心完成登記。此外，參與此計劃嘅賓客仲將自動獲得25,000蚊大莊家 Club Dollars 抽獎嘅資格。為配合該計劃，賓客需攜帶由南加州合作賭場發出嘅有效期內嘅實體會員卡到大莊家賭場度假村，即可領取一張全新嘅大莊家會員卡。配對後嘅會員級別將持續有效到2026年1月31號。參與該計劃嘅賓客必須年滿21歲，並須擁有或登記成為大莊家會員。登記過程簡便。賓客可體驗到包括熱門老虎機同台上遊戲在內嘅各種娛樂項目，並可賺取積分享受額外優惠。大莊家會員仲可以喺拉斯維加斯威尼斯人酒店享受特定優惠，包括延遲退房、水療同埋購物折扣等。威尼斯人酒店嘅會員亦都可以前往大莊家會員中心進行相應嘅會員級別配對。大莊家賭場度假村係美國規模最大嘅賭場度假村之一，自2002年以嚟一直被美國汽車協會 AAA 評為4鑽級酒店。度假村內設施完善，擁有超過5500台最新老虎機、眾多賭台、1100間豪華酒店客房、星級餐飲以及世界級嘅高爾夫球場，提供無與倫比嘅休閒度假體驗。欲了解更多關於會員級別配對計劃同其他優惠嘅信息，賓客可訪問大莊家賭場度假村嘅官方網站 pechanga.com 或者撥打免費熱線1888 Pechanga。大莊家賭場度假村全天候24小時營業，歡迎年滿21歲嘅賓客前嚟體驗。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